启文第7篇诗篇19篇。天宣布上帝的荣耀，穹苍传扬伊的作为。即日对迄日讲话，即暝对迄暝传报知识。无言无语，无声无息，因的声音传到全世界，因的言辞传到天边海角。上帝为着日头伫天顶搭布边。日头亲像新郎对洞房出来，亲像选手踊跃走伊的路程，对天的即边出来，射到迄边。热气普及万米，上主的律法完全，互人得到新的开力。上主的命令可靠，互无知识的人得到智慧。上主的诫命公正，互人的心欢喜。上主的教示纯洁，互人的目睭光明。敬畏上主着纯真，永远无改变。上主的判断真实，完全公道。比金比真侪纯金较贵重，比蜜比纯的蜂蜜搁较甜。律法互你的仆人得到警戒，守诫命就有大报赏。啥人会知家己的错误？求你赦免我无意中犯的过失，求你保守你的仆人，互伊袂故意犯罪。求你毋通用阮罪恶管辖我，我就正做无通指责的人，袂犯同罪。上主我的避难所，我的救赎主啊，愿我的喙所讲的合你的旨意，愿我的心所想的得到你接纳。